10月4日，为期6天的2014第13届南京国际车展行将落下帷幕。展会上，来自海内外近77个汽车品牌同场竞技，用各种促销手段和亮眼车模吸引参观者的眼球。汽车模特是一种配合和展示汽车的职业。自1845年世界上出现第一个女模特以来，模特一词不知不觉地便和汽车联系在一起。在中国内地各大车展上，模特们惹火的表演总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。面对记者的镜头，不少车模也吐露台前幕后不为人知的故事。车模陈天磊是一名南京姑娘，早在5年前就进入车模行当的她，谈到模特如何展示汽车品牌的时候，自己有一番深刻体会。作为一个职业的模特，然后在车展上面需要吸引的就是摄影师的眼球，这样不但能让看车的人能吸引他们的眼球，摄影师的话他们也能有更多好的片子。我如果配合他，尽力配合他的话，他就会引来很多摄影师，这样的话一个展台的这个气氛就会好起来。陈天磊告诉记者，对于有些拍客为了获取不同角度的照片，会让模特们很为难。他也希望拍客和摄影师们能够从美的角度来定格精彩瞬间。作为职业模特的话，对于镜头感肯定是非常敏感的。他如果拍的角度不是很合适的话，你自己是能感受到的。哎，然后自己注意，这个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与职业车模相比，车展现场也有很多高校学生来客串车模。用他们的话来讲，做模特非常辛苦，但是对自己也是一种历练。我们6:30就要起床，然后再坐一个小时公交车到这边，过来化妆，等到10:30再开始。我觉得挺辛苦的，但是乐在其中，也是想锻炼一下自己，在学校就是我那个放假期间，然后出来兼职的。目前还在南京艺术学院就读大三的王丹妮称，自己除了参加会展车模之外，还会接受网络电商平面模特的邀请。他认为，尽管自己只是一名兼职模特，但他对微笑二字也有独到的见解。微笑挺重要的，但是重要的还是发自内心的去微笑，因为就是现在当车模当久了，都会就是来自一种就是很职业的那种微笑。我还是比较喜欢自己可以享受这个职业，然后发自内心的那种笑容呈现给大家。看看好吃啊，看看美女啊，心情舒畅，哎，再拍几个好的镜头，回去自己欣赏吧。不少车模表示，展现汽车之美需要模特用心来传递微笑，在刚柔并济中给参观者们奉献一场青春的视觉盛宴。